过8个小时，我们就将目睹香港回归祖国的隆重庆典。这是一个民族期待了整整155年的时刻。1997年7月1日0点，正迈着踏实的脚步向我们走来。婶儿，不得啥子来着？婶儿，不得豆腐2窟窿，婶儿。那点不能停车哈，那点不能停车。好噻，停车哈。哎，人哪儿去了？哎，这是哪个屋头的亲戚吗？你们看，那个男的咋个穿个黑袍子？床头娃娃也不服呀！强哥，强哥，18层不是早点没得人住的吗？强哥，你看见他背上干啥子？没得啥子。我去省城开会，听清点哦，莫出事。好。保洁说少了18楼。18楼，在烧黄以前都闹鬼哟。18楼不是偷开记录簿被烧掉了吗？到哪去了？那2个人究竟去哪儿了？不乱摸，下楼去找。啥事了，老王？哎呀，王五乱，你在做啥子？啷个那点儿还有2个脚印嘞？
还没上班就先吐为敬啊！第一天上班的娃娃，没退完刺的黄瓜。我这是晕车，您开的太快了。小刘啊，吐完了过来啊，我跟你说几句话。过来啊，跟你说几句话。不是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说，咱俩今天呢是临时搭班啊，虽然是临时的，但是也要捋清楚关系。我知道，冯队说您是借调来的，还有1周就回去了，叫我在叫你是少给我惹麻烦，是不是？叫我在专业上好好带带您。谁带谁呀？你个青钩子娃娃，知道我干了多少年吗？可您一直在派出所，我学了6年刑警。哎呀，你那是纸上谈兵，废话不多说啊！师傅带徒弟是队里的规矩。冯队只说让我跟您搭档，搭档也得有长幼尊卑。我是师傅，你是徒弟，咱俩处顶，听我的啊！那您说今天怎么查？这就对了嘛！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元龙里是我在派出所的时候负责的片区。当年呢，施工挖出了一个衣冠冢，从那以后，这里的人呢就开始疑神疑鬼，迷信氛围浓重，没事成天瞎报警。所以呢？所以就要按兵不动，先让他们冷却冷却。我不同意，迷信氛围处置不及时，容易出现群体事件。我刚才说的规矩都白说了，是不是？我是师傅，你是徒弟，师傅说什么？何师傅，咱能去办正事了吗？什么何师傅啊？你当我是修车的啊？倒是像个修煤气灯。什么煤气灯啊？煤气灯操纵 ，gaslight。说谁该死呢？年纪轻轻没礼貌。就在刚刚，元龙里出了个大事，晓得啥大事？一个女的被个男的坐电梯闹事骂了，太吓人了啊！一男一女2个人被黑袍整个一裹，被得了，那骨头渣都没剩下，我是看得最清楚。你看得最清楚。老孟，哎，来，骨头渣子都没剩啊！行，我说，这衣服是我家的。你不是说他裹走2条人命吗？那就是证物，我得没收，回去化验。还有谁看得最清楚？风吹草动就报警，炸糊多少回了？你们2个啊，一个居委会，一个保安队，不平息迷信谣言，还助长犯罪，报假警是违法的，知道吗？晓得。无受害人，无加害人，无家属报警，立案依据不充分。再说了，这派出所都来人了，来吧，把字签上吧。再有1个礼拜，我这借调就结束了，能明白我意思吗？啊，关键节点啊，鸡毛蒜皮的事儿别去刑警队找我，背了案子走不脱。哎，签了。我签到哪儿？哎，这个小同志是？小刘啊，哎，这是我徒弟，刚毕业，刚来上班，人生地不熟的，以后你们多关照。您好，我姓冉，冉冉升起的冉。还有，我不是他。你好，你是李铁林，是不是你一回头就看到那个女人和老头不见了？是噻，那个女的穿个白裙子蓝皮鞋，哎，一下就没得了。想知道他们怎么消失的吗？你把赶3轮的过程再演一遍，演完回头看我。要得。哎，那点不得停车，走噻，走噻。鬼老子你放手！真的我。哎，没得了，不是没得了。这儿呢。都以为进门必走大路，他们却贴墙根，避开了视线。这就叫心理盲区。你们看着我再走一遍啊！哎，这把戏都给戳穿了，还在这瞎折腾什么呢？这叫沉浸式体验。国外探案案例都有说，把自己想象成别人，还原其行为动作。什么体验？泡水体验？
从这儿到那栋楼，走大路更近吧？他们为什么会舍近求远呢？哎，你跟我来。哎，不是，我们去哪儿啊？收队了，人家没找刑警。冯队接电话让我们来看看情况，我们楼都没上，也太没责任心了吧？什么叫没责任心呀？报假警才叫没责任心呢，而且还浪费警力。两位警官，是我们小题大做了，你们请回嘛，我去跟区所说一下。等等，区所？哪个区所？区大海？对啊，我都是报了个110，区所就来了。他在楼里呢。嗯，我去看看。那个女的背着那个老头，就站在这里一动不动的，还把孩子拖了。除了拖鞋还干什么？还看到这个，哎，有法子，有法子，有法子。我去捡。毛毛躁躁，快点！区所，小心救印。哼，什么玩意儿？韩小航，你个龟儿子啷个来了来？哎，小韩，收活，瞎忙活什么呢？收队。我让你们收了吗？干活。这踩得乱七八糟的，这是勘察现场啊，还是破坏现场啊？嘿，谁说我在勘察现场？我在找人，干活。我看谁干。麻烦让一下，挡到痕迹了。看见了吗？刑警都在干活呢，干活！哎，我说你小子。哎，这小子挺有意思，叫什么？我徒弟冉方旭，公安大的高材生。公安大？嗯。你徒弟？不是我徒弟，我能给带这儿来吗？羡慕吧？想不想去刑警队？要不我替你跟冯队说说去，公安大的徒弟也归你，安不安逸？这木板挡的真不是地方。哎，这个还是你师傅在派出所扫黄的时候亲手拆的呢。嗯。借用一下。他不是我师傅。哎，你个龟儿子！马强，哎，开门。啊，好。不好意思，透了个气。这是干什么？这是？这都不懂啊？这叫泡水体验，对吧？这叫沉浸式体验。这门框上有个钉子，门沿的灰也被蹭掉了。目前判断，黑风衣是被人有意挂上去的。悬挂的距离刚好开门时能够罩住一个成年人。恶作剧啊！但有个疑点，脚印到这儿就消失了，并没有来回的脚印。那边都让曲大海他们踩成鸡汤了，还怎么查脚印？尘灰有厚度，新脚印、旧脚印也是有空隙的。还是方旭同志有责任心，查得清，问得勤。哎，不像某些人啊，脑壳装豆花，一板一花。你才是脑壳装豆花。那去，哎，底盘这么不稳，怎么当刑警啊？37码的脚步，背个老头能从小区外走这么远，这个女人体力还不错。哎，
这也就是你们公安的基础课程吧？基础课不教生活常识。你小子！看见什么了？哎，4个烟头，从新鲜程度来看，吸烟的时间在2个小时之内。从燃烧痕迹看，吸烟的人情绪急躁，有的抽了几口就扔下去了。知道是什么牌子的烟吗？多少钱一包？3杆花一吸，老板标配20块一包。你确定之前屋子里面是没有脚印的？应该确定。我们是来找人的，怎么可能不采吗？那也别踩那么多脚啊！何总，徐总，别着急，慢慢说。啊，所有的房间我都检查过了，没有人。监控录像我也看了，也没回电梯啊。这2个大活人，怎么不可能凭空就消失了？他得有个去处啊！楼梯的2边门外也都是锁着呀，还能去哪儿？听起来像个广义密室，3条通道，楼道门上锁，电梯又在监控之下。对嘛？要是不诡异，我就不给冯队打电话了。哎，我看你们刑警队趁早立案吧。啊，立什么案？立个屁案！我告诉你们怎么回事吧。门关着呢，外面锁着呢，开不开？看见了没有啊？这2个人就是这么出去的，这门就没锁，还立案，这就是个恶作剧，知道吧？何警官，不是的，这个楼道还有这个窗户，还有那个锁，锁怎么锁不是在？哎！要这样操作，不要让快去！大爷，我有急事儿，您下一趟吧，不好意思啊。当着警察面出错，太他妈猖獗了！给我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哎，你走回去！哎！这楼里头有坏人，把爸爸黑到喽！哎，刚才楼梯间里跑的是不是你啊？啊，你跑18楼干什么去了？这个娃娃也看到了，他还跟那2个人有肢体接触。我问他，那你把我们锁到楼道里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怕你总来抓我。小朋友，别害怕，你是看见那2个失踪的人了吗？我看到他们2个人手了，这不是人手，是鬼爪子。鬼爪子？是不是又是你跟他说的鬼爪子呀？
你看，我就说嘛，都是那两个人撞的，撞到爸爸也不服呀。哎，那2个人撞了几下啊？都一下。一下浑身都是伤，开拖拉机怼的。小朋友，你这些伤势……在走的时候摔的。何警官，你听我说，锁是我们检查的时候挂上去的。我不管谁挂上去，我就问他是不是没锁上。是没锁上。啊，那没锁上，那2个人是不是从那门就可以走出去啊？好像是哦。勘察半天，连个通道都没搞清楚。老曲啊，就你这水平，我在冯队那儿怎么帮你说话呀？我用你说呀，还出去做啥子？那就是个恶作剧，回去捡东西，走腿。早喊你收你不收，香港回归都赶不上热乎的。嘿嘿。何警官，我觉得有必要。说吧，你觉得有什么必要？马强说西侧走廊根本没有任何脚印，他们还说这衣服裹走2个大活人呢，一天到晚造谣生事，他们这话能信啊？你别急，听我把话说完，你就直说，你到底想怎么着？我就是想把这个案子搞清楚。听好啊，第一，这不是个案子；第二，你要想继续查，我劝你换个搭档，不要耽误你回去当副所长。我知道，一开始就没看错你，全程搞密气的。哎，你刚才是不是骂我呢？哎，小伙子，看没看见小冉？小冉？什么小冉？冉冉升起的冉啊！你新来的吧？孩子，吵啥子吵嘛？没看都在工作吗？我在找小冉。杨龙里又撞了，干你的活去，别一天到晚净想着给我裹乱。那冉方旭在档案室猫着呢，你好好劝劝他啊。要不接个电话，打了5分钟，一个个的懒散。这个就是老何。老汉，你咋个又来了？在单位叫啥子老汉？你冉叔叔呢？你找他干什么？你别管，他人呢？哦。吃了睡，睡了吃，一点精神头都没有。谁天天待在这里不犯迷糊啊？有本事你把我调到外勤去！冉方旭。冉方旭，冉方旭，你以为你站在马桶上我就看不见你吗？出来，我们开。师傅，我拉肚子了，上吐下泻，我哪儿也去不了。你是鸵鸟吗？站着拉稀，给我出来！老子给你数3下，数到300我也不出来。你等着。1，你要干啥，师傅？师傅，3，
师傅，刚写好的教案。嘿，你那些啊，都是纸上谈兵的废话啊！我呢，有个事关乎我的名声。您啥名声？路上说。哎，师傅，我还有工作呢。嘿，那也叫工作。有些人啊，天天想去干外勤；有些人啊，就想赖在档案室，没一个让我省心的。哎，你问一下谁呢？师傅，咱能开慢点吗？慢点儿。想当年咱俩头一次出警的时候，我油门踩快了一点儿，你就吓得屁滚尿流。我那是晕车。再说了，您开快车也不是赶着查案的。放屁！说的我好像多没责任心似的。反正咱俩第一次搭档，我姓啥您都没记住。我怎么就？好了，就到这儿了。那个地方我不敢开过去，邪得很。雨晴，哎，好，下车。您没告诉我来元龙里啊？废话，我要是告诉你，你还来吗？赶紧下车。我就回来出个差，再待1周就回去了。你再有7天就回北京了？您不会是想带我来查案吧？哎，这个孩子叫韩子昂，失踪还不到48小时，还没立案。我从家长那儿了解了些情况，觉得这事儿没那么简单，就答应帮他们找人。你师傅这些年找人那是有一手，人送美名，老神仙。既然事情不简单，就应该交给警方处理。都说了还没立案，我现在就是个热心市民，帮忙找孩子。你来都来了，高低帮我一把，这招牌不能砸。师傅，我现在就是个教书的，您也退休了，咱都不适合查案了，还是走吧。哎呀，你别跟我废话。那18年前我也想7天以后拍屁股走人，是哪个小王八蛋说我没有责任心的啊？对不起，师傅，当年是我连累您了。哎，你没有错啊，谁都没错啊。要说错呢，那都怪你当年跟我没搞好关系。哎，我怎么没跟您搞好关系了？我叫师傅叫的那么亲。我呸！你别给我浪费时间啊！下车。慢点儿，慢点儿。哎。你小子，口口声声说不来元龙里，怎么进了小区跑得比贼还快啊？还不是您又搞煤气灯？哎，不上网吧？现在不兴叫煤气灯了，叫洗脑。走吧。哎呀，歇哈儿嘛，歇不得，这个地方不能久待。这个楼啊叫魔楼，每隔一段时间要带走一个人的。有那个警察都洗白在这个地方了的。是吗？有个警察还是管这一片的，叫何啥子的。死的时候那么粗根红衣枪，直接把身体剁穿了的，尸体挂在那个墙上，死得惨得很。哎呀，快点，快点！我看你们俩才挂着死相。大爷，我又没说你吼我爪子呢？哎，师傅，哎，你别拉着我，我倒是要问问我是怎么挂在墙上的啊！哎呀！师傅，这元龙里早就有封建迷信氛围，您又不是不知道，何必较这个劲儿呢？我要是不骂他们，下一个被说死的就是你。
这歌谣现在还唱吗？要不是当年你坚持把这案子查下去，这所谓的魔楼不定收多少颗人头呢。侯银行，请我吃饭。凭啥子啊？你不是要查案子吧？我帮你插个队，早点把报告出了。啊？哎，还有6天我就回派出所了，整什么案子？证据都送来鉴定了噻，2枚指纹，4个烟头，1件风衣，还有一盒录像带，留的是你的名字。我都挺好的，就是跟何远航同志不太合拍，您能不能给我换一个搭档？第1天就要换啊？何远航怎么你了？觉得他没有。哎，不对，我来找我徒弟。我再强调一遍，我不是你徒弟。年纪小，心眼也小，随便说句话反应这么大啊！我不是心眼小，我是负责任。方队，您也看见了。脾气不和，性格迥异，经常吵架，影响效率。反正呢，我也快回派出所了。要不您给他再换个搭档，我也把手头的事儿交接一下。啊，合着你们俩在我面前唱双簧呢是吧？啊，说吧，你们查案需要什么支持啊？哎，冯队，我们这不是演戏啊，我是真心的要跟他分开。王队啊，冯队，哎，袁龙里那个丢人的案子，有群众过来反映一些情况。哎，反映什么？何远航，注意态度。你们警方是没得觉得咋个，但小区里面传的凶啊，有人说失踪的2个人是黑白无常。那个楼就是他们的食堂，还有人到处传唱啥子元龙里18楼，18个小鬼18个头，鬼扯！肯定是哪个在那里鬼话连篇。冯队，那元龙里当年动工的时候呢，确实挖出过一口棺材，但那是3国时期的衣冠冢，里面根本没人。像这样的事，让居委会反一反迷信就好了，何必让刑警队出面呢？但问题是，元龙的构成比较复杂，里面住的啥子人都有。昨天有人立即失踪，现在又传出这样的歌谣，搞得大家是人心惶惶，还请公安查清真相。何远航，昨天那个案子到底咋回事啊？曲大海已经给定性了，就试装恶作剧。那根本就不是恶作剧。冯队，我昨晚走访了目击者，证实了3件事情：第一，走廊深处根本没发现脚印；第二，那把锁是保安挂上的；第三，楼道门的玻璃是梁老伯打碎的。所以，何警官昨天说的离场路径根本就不存在，那2个人的消失依旧是个谜。说得好，方旭同志说得对，领导说的对，小问题不重视，往往会发展成大问题的。人言可悲噻。有人说何远航啊是走后门进入刑警队的啊，坐。其实呢，他是我千挑万选才借调过来的。方队，何远航虽然不是科班出身，但是在他那管辖片区内啊，常年的破案率最高。这说明什么呢？这说明在他身上有你我看不到的长处。他在有些方面啊会帮你不少。当然了，你从专业的角度啊，也可以好好的带他，明白我意思吗？冯队，
啊，那袁龙里的案子，还是你们两个一起跟。侯总，你先忙，我先走了啊。停，往前倒一点。这儿。好像是个盐哦，能看出是什么牌子的盐吗？啊？那看不出来哦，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。这应该是贴膏药留下的痕迹。你爪子嘛？我签字了嘛，你就给鉴定。你们技术科最近是不是饭不管饱啊？哎，表演行没看完呢。光看有个屁用？哎，这个号码是你的？啊，要不留你的？我没有户籍，你为什么不留刑警队的？还是那？何警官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先分析那两个人消失的动机。哎，动机很清楚啊，就是恶作剧。那你解释一下，为什么那个女孩一进电梯就脱鞋？为什么脱了鞋要叼在嘴里面？为什么老人在出电梯前按下了所有按键？就是个恶作剧，明白吗？那他们为什么能从密闭的空间消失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是10万个为什么吗？我觉得当务之急是去袁龙里查清楚消失路径。这就是脱裤子放屁！你找着人了，什么路径就都出来了。哎，听指挥，找着这俩人，你的为什么，他们自然会回答你啊。我凭什么听你指挥？行啊。哎。哎，等会儿，你看见那几个骑火3轮的没有？这样，咱们俩打个赌好不好？你过去，如果你能打听出他们姓什么叫什么，以后我都听你的；要是你打听不出来，那你就得听我的，怎么样？我不赌。你不是要查路径吗？我记得那2个人就是坐火3轮来的吧？各位司机师傅，你们好，我是南山分局刑警队的，想跟你们了解一下。哎，哎，师傅，师傅，明白为什么不留警局的电话了吗？穿得跟钦差下乡似的，皮鞋西裤方便抓人吗？不接地气，还满口官话，连个骑火3轮的名字都打听不出来，还舔着脸要在这儿查案。哎，何警官，我大学期间研究中外各种典型失踪案，尤其是失踪人员的行为心理，我判断袁龙里这一起绝不是恶作剧那么简单。哦。那魏阳市渭南街道的失踪案查过吗？没有。知道为什么没有吗？我调到魏阳22年，在我管辖的地区，别说2条腿的人了，
就是4条腿的阿猫阿狗，只要有人报失踪，我闭着眼就能找出来，用不着研究什么古今中外的失踪案。但是你贴寻人启事等电话的办法，未免太被动了吧？你的主动是给别人添麻烦。我给谁添麻烦了？你把证物送到技术科，为什么要留我的名字？我昨天刚来报道，人家还不认我的签名。下车，自己坐车回警局，把有我名字那些送检单都给我撤回来。你送我去趟元龙里，我再查一遍现场。我欠你的啊！下车。单位的车我凭什么下去啊？单位的车，这是我私人的车，油钱都是我自己掏的，这些也是我自己花钱印的。你以为只有你有职业精神，我也有。下车。何警官，据我分析，失踪那2个人的离奇行为更像是受到了某种胁迫，才不得不那么做。而且好多命案都是从离奇失踪开始。哪来的命案？在我管辖的片区就没出现过命案，你一来就给我弄出一起命案来。墨菲定理听过吗？你越怕什么，就会越来什么。狗屁定理，狗屁命案。刚才打赌你是不是输了？输了就得听我的。我现在命令你回警局，把有我名字那些送检单都给我撤回来。何远航，你就不配当刑警。听见一个声音在不停带着疯狂歇斯底里，看着梦里熟悉的自己一起回避，思绪游离，那曾是很遥远的记忆，我祈祷着我的命运，那是专属时间的秘密，无人提起才算